由陈思诚监制，戴墨导演，小央、任达华、文咏珊、陈雨思、宋阳、李治廷主演的电影《误杀二》自12月23日开启路演。27日，导演戴墨、主演小央、任达华来到了本次路演的第5站上海，与现场观众进行了深度交流。据悉，截止到12月27日24点，影片上映11天，狂揽7.5亿票房，连续11天票房冠军，持续领跑贺岁档。来到上海，导演戴墨与主演肖央、任达华也入乡随俗，学起了上海话。一句“为爱的人再奋不顾身”一次，可谓是难倒了众人。不怕苦涩一起，华哥说出了另外一种语，真的啊！华哥首先这个跑路演走的城市太多了，口音有点杂，口音。对。肖央老师要再听一遍，还是可以直接来？来，我们再来原音重现啊。为侬爱个人，再奋不顾身一趟。为侬爱个人，再奋不顾身一趟。哎呦，接近度80%啊！奋不顾身一趟，越来越接近了。这样，我们戴导，你要再听吗？还是直接来？我，为侬爱个人是吧？再奋不顾身一趟。哎，这可以，可以，李哥，可以。对你有点，反正有点是宁波那边的感觉。相对于《误杀一》，《误杀二》是一个全新的故事，并非第一部的延续。导演戴墨表示，因为可能如果是在拍李维杰的故事，也会有观众会觉得是重复的。而且我觉得，李维杰的那个故事其实已经讲到那儿，已经讲得很好了。我觉得可以在，比如即使要升级的话，应该从别的方向应该再做一些文章，所以我们这次其实是一个全新的故事，但是我们的情感更加浓厚，对，也会有误杀一的悬疑色彩以及犯罪的感觉。对，谈及误杀一和误杀二中父亲这个角色的不同之处，肖央坦言，我作为演员，我觉得这个他们两个有一个相同的地方，就是这两个人身上都有一个很关键的点，就是他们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都非常害怕。他不是美国式的英雄，也不是007，他们只是为了这个自己最爱的那个人，然后作为一个小人物吧，付出了自己所有全部能付出的力量。然后区别我在于误杀一的那个李维杰呢，他选择了一个他极端理性的一个方式，然后误杀二的林志朗就选择了一个非常情感充沛的、非常感性的一种方式，对，更像一个赌注。当被问及与肖央对戏有没有擦出不一样的火花，任达华透露：“我记得哈，我第一期跟肖老师也不熟嘛，第一期的时候就拍了一个玻璃场戏，但是呢，我们第一次我跟他握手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很温暖。”而且呢，他那个手啊出来就发现，从眼神啊，我可以感觉到，他就是一个戏里面一个人。所以呢，那场戏，结果我们在握手，聊了几句后，我就马上拍了一个玻璃场戏，结果就出来效果非常好。也谢谢，天气。为什么谢谢天气呢？那天真的很热，39度，这个热就带给我们两个有不同的生命力，在戏里面那个角色能够可以创作一些新的东西。任达华还坦言，因为这个故事发生在大概38到40度的高温之下拍戏的，所以呢，我在隔了21天的时候呢，还在想想，这个地方必须是肮肮脏脏，必须是出很多汗，必须因为太阳很厉害，很暴晒嘛，所以呢，我就晒了21天的太阳，完了之后呢，就瘦了大概2.5公斤，就把那个胡子染白，那就是还有那个手帕，那每天都喷汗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一个状态出来呢，更像这一个在40度暴太阳的地方去生活的一个老警察，所以呢，其实一出来，大家就好像我好像一个坏人一样啊，走路的就跟现在有不一样啊，好像很懒啊，但是有一点就是很老顽固的那种角色，所以其实还谢谢导演，我们在商量的时候呢，导演也给我点意见，我们就这样做吧，但是尝试一下，我觉得一出来，虽然他给我一个很好的名字叫张正义。
但是都不表示他那个状态是坏人。